心，你等等。韩大哥，王军出事儿了。我知道，别着急，咱们进去看看。走。你来了。哎呀，韩旭来的正好，快坐坐坐。姐，王琦他到底怎么了？韩律师，犯罪嫌疑人汪琦向我们提出了要求，希望你能做他的辩护律师。但是现在是我们警方留置询问的时间，你们的会见得等到明天。你要不要回去先准备一下？他现在情况怎么样？你是不是请你们所里的其他律师来辩护？这个案子证据确凿，辩护空间不是很大。不用了，他既然这么相信我，我就应该帮助他。其实作为律师，就算当事人有罪，他也依然享有法律赋予的权利。不说这个了，他案子的情况简单说一下吧。小月。哦，事情是这样子的，在今天中午12点半，国际饭店的服务员在打扫房间的时候，发现了一具男尸。死者是市规划局的副局长李大生。在哪儿见过？宾馆的录像显示，昨天晚上10点30分左右，死者和汪琦一同走进这个房间，之后就没有人再走进过这个房间，所以汪琦具有最大的嫌疑。不可能，他不会杀人的。你给我出去！哎，小月，我进去。哎，小琪。这个交给我，你先走，好不好？放心，放心，有消息告诉你。汪琦是红粉帝国的歌手，他和这些领导有些来往，并不算稀奇的事情。但是为什么要杀他呀？如果他有杀人的动机，他也没有必要明目张胆的把自己直接暴露出来啊。这还不简单，当然是为了钱了。像她这样的女人，为了钱什么干不出来啊？不会的，如果她是为了钱，她怎么可能去杀一个给她钱的男人呢？怪不得汪琦信任你呢，我们刚刚审问她呀，她也是像你这么说的。哎，我们看看录像吧。方便吗？方便，再过几天啊，你就是我们徐局亲自聘请的执法监督员了。嗨，来看。姓名，汪琦。年龄，21。职业，演员。昨天晚上10点半到今天凌晨2点，你在什么地方？国际饭店。和谁一起？干了什么？和李大生待在一起。在一起干了什么？没干什么。你什么态度？有没有发生性关系？你们不是都知道了吗？装模作样问什么呀？王琦，你这种态度只会给你自己带来麻烦，积极的配合我们才是你现在唯一的出路。我再问你一遍，有没有和李大生发生性关系？发生了又怎么样？又怎么样那得看你自己了，但是现在问题恐怕没有那么简单。李大生已经死了。李大生死了？怎么可能呢？他死了，就在你们曾经待过的房间里。这跟我有关系吗？你说呢？我没杀人，我为什么要杀他？所以请你老实交代。我交代什么呀？我没杀人，你让我交代什么呀？请你告诉我们，李大生到底是怎么死的？你问我，我怎么知道？我又没杀他，我走的时候他还在睡觉。至于后面怎么死的，我怎么可能会知道呢？好，既然你现在还不想承认，那你就再仔细的想一想，想清楚了再告诉我们。我没杀人，我没杀人，我真的没有杀人，我冤枉的我。你安静点。我要告你们，我冤枉，
我要找律师。你当然可以找律师，你也有权利告我们。如果需要的话，我们还可以为你指定一位律师。我要找韩律师。这没有问题，快的话你明天就能见到他。可是王琦，我最后再提醒你一遍，抓紧时间把你自己的问题再想想清楚。从目前掌握的情况来看，现场没有第三者进入的痕迹和可能，这样一来李大生的死就基本上没有了另外的可能，汪琦杀人证据确凿。可如果按照韩旭的说法，汪琦杀人又缺乏明显的动机。对啊，如果他是为了钱，他完全可以和李大生继续保持这种关系，没有必要杀了他，断了自己财路。对于这种事情我没有韩律师那么了解，但是如果他们是因为钱财产生分歧而汪琦把他给杀了呢？可李大生的包里还有不少现金，三个存折加起来也有十几万，手机数码相机都在。如果汪琦真的是为了钱而杀人的话，他为什么不把这些拿走呢？说不定汪琦是想当他的二奶，甚至想和他结婚，而李大生又不同意呢。是啊，现在看来各种可能性都有，但是经历了妙兰的案子后，我们办案子一定要更加严谨，既要打击罪犯，同时又不能冤枉好人。在这一点上我们可以说是教训深刻呀。小月，你先和韩旭回去吧，我再到汪琦那儿去看看。怎么样，现在到底怎么样？汪琦肯定是被冤枉的，他绝不是那种人。小琪，你先不要着急，这个案子呢公安部门正在调查。我跟你说过多少次别和这样的女人来往，你偏不听，你多丢脸呀。不会的，他不会杀人的。你还说，你知道他是干什么的吗？我算是管不了你了，谁爱管谁管去。小月，有话好好说，发那么大火干什么？韩律师，请你叫我赵小月。喂，你好，我是韩旭。韩旭，我孙志友。尸检报告出来了，他的胃里发现有剧毒药物成分，也就是说基本上可以确定他是中毒死亡的。哎，你死人进门你也不敲一声。哎呦，露露，看到熊哥也别那么激动啊。切，谁看你激动？以后我在办公室，我一定得把这门锁上。要是突然来个打劫的，我都反应不过来。打劫倒不怕，最多损失几个钱，就怕被劫色便宜了别人。不过，有我熊哥在。切！谁吃了豹子胆，敢到这儿来打劫啊？你呀，一天能在这儿待半个钟头就不错了。靠你的话，我早就人财两空了。对了，什么事儿啊？这么火急火燎的。
王琦，你先不要激动。事情既然已经发生了呢，就配合公安部门把事情搞清楚。我说什么呀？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你就把那天事情的经过告诉我。没关系，我现在是你的辩护律师，你要相信我。你只有把事情的经过仔细告诉了我，我才能够帮助你。如果你觉得有些话不太好说的话，你可以写下来。我知道，自从我做了不光彩的事情之后，我已经没有任何尊严了。话不能这么说，其实每个人都有选择自己生活方式的权利，更何况你也有自己的难言之隐。我知道你是为了安慰我，不过还是要谢谢你。王琦，我们现在是从朋友变成了当事人和律师，你没必要对我这么客气。事情都已经到这一步了，让我们一起勇敢地面对现实，好吗？虽然我做了很多不光彩的事情，可是我发誓，我绝对没有杀李大生，他的死跟我无关，我根本就不知道。你先不要激动，激动是解决不了任何问题的。我还是希望你能够把那天晚上的事情呢，仔细地回忆一下。天，我唱完歌就下来了。我跟李大生一起出了红粉帝国，后来我们去了国际饭店。一进房间，我就去洗澡了。然后我们上了床，他那天精神特别好，可能特别累。我第二天走的时候，他还在睡觉。就这么简单？不管你信不信，可是就是那么简单啊。哦，我是说，如果就这么简单的话，那李大生的死和你是毫无关系啊。但是光凭你这么说是不能证明你没有杀他的。可是你想想看，我为什么要杀他？是我讨厌这样的人，可是我没有选择的权利。而且陆姐说了，让我好好的伺候她，说她是领导。陆姐是韩露吗？她说她好像是规划局的局长，说不能得罪。你们以前有过交往吗？哦，你可能有你的难处，我没有资格说三道四，不过这和本案没有什么太大关系，你不要有心理负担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尽力帮助你的。谢谢你，谢谢你，韩律师。小琪，我姐给我打电话了，说汪琪是投毒杀人。我知道，这样吧，咱们吃个饭，边吃边说。小月，哦不对，赵小月，说吧，有什么事儿？我在和小琪吃饭，你也过来吧。算了，我没空。
他说没空。他就是生气，我知道。自己当了警察就了不起了。干嘛呢？有这么说自己姐姐的吗？他就是看不起汪琦嘛，说了好几次让我离开他。这次汪琦出事了，他肯定是觉得给他丢面子了。那倒不至于。说实话啊，是有人会觉得在娱乐场所里的人呢不干净，更何况你姐姐刚开始当警察没多久，难免呢会有些偏见。再说了，你是他弟弟，他当然希望你的女朋友是有正规工作的，想法传统了点，没什么恶意。我的事儿跟他有什么关系？他要是以后找了男朋友，我也不会轻易放过他的。行了吧，你们姐弟两个没长大一样，赶紧吃，菜都凉了。你吃吧，我没胃口。哎，对了，汪琦被抓那天你也在现场？那天我们正吵架呢。你能说说当时为什么吵架吗？昨天我去团里拿点东西，刚好碰到他准备出去。我受点伤并不重要，但是我想问问你，你在红粉帝国里到底是唱歌还是陪酒？我想我做什么我没必要告诉你吧。没必要告诉我？我喜欢你，你不在乎就算了，但是你不能这么不自爱。我说过我没办法接受你的感情，我做什么那是我的自由，轮不到你这样指手画脚。汪琦，你放手。汪琦，团里对你在红粉帝国的所作所为已经传得沸沸扬扬了，你以前不是这样的，为什么现在堕落到这种地步？堕落？我堕不堕落那是我的自由，你别再缠着我了。你看到汪琦的时候他现在怎么样？他看上去差不多快崩溃了，不过这也很正常，换成你我的话恐怕也好不到哪儿去的。那后来谈的结果怎么样？他到底有没有杀人？后来谈的还可以，直觉告诉我他没有杀人，因为他没有动机。对啊，他这么善良的一个人怎么可能去投毒杀人呢？你好像很了解他，你为什么说他很善良呢？也不算太了解，我也不清楚他在红粉帝国里到底干什么。我曾经去过那里一次，看那里的情况，我觉得他在那里绝不是唱歌那么简单。他现在出事了，我更是不明白这到底是为什么。我看到报纸上说他跟那个姓李的副局长在国际饭店，哎，他们俩怎么会在一起呢？嗯，其实这个案子有点复杂，就目前掌握的情况来看，他的嫌疑的确是最大的，因为只有他进出过那个房间。我们现在的当务之急就是找到证据，证明不是他投的毒，或者说死者在与他见面之前就已经中了毒，和他没有关系。能找到证据吗？很难说，现在我也没有什么特别好的办法。最好是能够从警方那里呢得到一些线索，否则就有点麻烦。那你刚才找我姐来吃饭就这意思吧？我给她打电话。不着急不着急，这个案子啊才刚刚开始，你姐呢又不是具体经办的警官，她知道的情况也不会太多。这样回头呢我再好好捋捋思路。好吧，小齐啊，这两天呢我会抓紧时间了解案情，尽最大可能呢搞清楚。你呢就是也别太着急，该上班上班，别把正事耽误。再说潘大哥，我想去看看他。目前还不可能，你再等等吧。哎，我话没说完，你现在既然帮不上什么忙，你就别再添乱了。你现在整天陷在汪琦的案子里啊，自己的工作耽误了不说，
你再有点什么事儿，不单我无法安心办案，你姐也会急死的。我明白。那好吧，那一会儿我回团了，你忙吧。姐，是我。你在哪儿呢？啊，姐，我刚刚跟韩大哥一起吃饭呢。小琪啊，姐姐刚才可能太冲动了，你怎么样？姐，你告诉我，汪琪他现在到底怎样了？我知道的不多，但是姐姐可以告诉你，汪琪这次恐怕是别想再出来了。姐，你现在别下结论，我告诉你，汪琪肯定不会杀人的。姐，你冷静点儿。好吧。好，我清楚了。好的，嗯，小齐，有事儿吗？坐。团长，嗯，我来问问汪琪案子的情况。哦，这个事儿啊，我不太清楚。你姐姐不是公安局的吗？你问她不就得了吗？既然你不清楚，那为什么团里有人在传，说汪琪杀了人？团里在传吗？我怎么不清楚啊？团长。你别演戏了，那天警察来的时候就见了你一个人，如果不是你说的，谁会知道？小琪，我不知道你跟汪琪是什么关系，别人的事情你不要管那么多，就这样吧，我还有其他事情。我跟他什么关系你用不着知道，反正他的案子现在没下结论，请你不要胡说八道，污蔑别人的清白。你放肆出去。司队，啊，检查员的批复下来了，立即对汪琪实施正式逮捕。是。喂，你好，我是韩旭。出来了，要不咱们去接他呀？好啊，这样，我呢在外边办点事儿，然后到店里去接你，再一起去，好不好？哎，好，好，我等你啊，见。韩总，今天看起来特别精神呢。韩大律师，什么时候学会油嘴滑舌了？今天我老家来电话，说我妈病好了。我心里高兴。是吗？嗯，那得先祝贺你啊。哎，对了，汪琪被抓了，你知道吗？真的？没听说呀。报纸上都登了，你没看？嗨，今天一大早一大堆破事儿，我都没来得及看报纸。哎呦，你这总经理都快赶上总理了，你日理万机的，赶紧看看。哎呀，汪琪怎么会杀人呢？而且还杀了一个领导，真没想到。报纸上没说他杀人，只说他是犯罪嫌疑人。像我们这种老百姓，哪分辨得出来那么清楚啊？在我们看来，犯罪嫌疑人就是罪犯了。以后千万别这么想了啊！如果犯罪嫌疑人就是罪犯的话，那红翻天的妙兰一辈子都别想出来。真的？妙兰已经出来了？啊，那你祝贺他重新获得自由了。韩总，王琦呢让我来代理他的案子，我想到你这儿了解点情况。别那么严肃嘛，不就是问情况吗？我知道什么都会跟你说。好，那我就不兜圈子了。汪琪和李局长交往你知道吗？啊，知道一点。汪琪以前跟我说过，说李局长对他很不错。韩总能不能回忆起来你是怎么帮他们认识的？
豆，你这句话好像有点什么特殊的含义吧？我记不太清楚了，我就记得李局长第一次到我们红粉来，就听见了汪琪唱歌。哎呦，他当时听的啊是如痴如醉，非要让我帮他引荐引荐。等汪琪唱完下来呢，我就帮他们简单的介绍了一句。那么以后呢，我就不太清楚了，只是偶尔汪琪会提一句，说李局长人还不错。他们平时多长时间见一次面？哎呦，韩大律师，你怎么能问这种问题呢？我又没和他们一起过，我怎么会知道呀？对不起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汪琪有没有说起过？没有。那你跟你夫人一个月亲热几次，你会跟别人说吗？韩总说的有道理。对了，李局长呢是规划局的领导，你们在工作上打过交道吗？汪琪和李局长之间有什么交易，和我们红粉帝国毫无关系。他个人的情况我了解的还没有你多，你可不要话里有话。我还第一次看到韩总不高兴。我没有别的意思，你别那么敏感。好吧，今天先聊到这儿，看来你是有点不欢迎我了。有什么事情再给打电话。哎，别别别，多坐一会儿嘛，我还指望着你们这些大老板照顾照顾我的生意呢，我可不敢得罪你啊。以后有空再说吧，我真走了。哎，啊，对了，忘了告诉你了，廖兰今天下午就放出来了，以后啊，这个地方就恢复以前那么热闹了。是吗？那可真是太好了。自从他进去以后，红帆店的生意马上就惨淡下来了，连我们这边客人都少了。我们可真盼着他早点出来。回头我把这话转告给他，他一定非常感激你。感激可不敢当啊。我就希望能平平安安的赚钱做生意就好了。哎，对了，汪琪怎么样？我能去看看他吗？毕竟大家也相处过，平时交情也不错嘛。你可以去公安局要求一下，说不定还能安排你和他同住一晚呢。哼，我可没这福分，要住你去住吧。不跟你聊了，有空常过来玩啊。好，走了。啊，对了，昨天我在网上看到一条新闻啊，说是北京有个专家说国内房产泡沫太大，国家下半年就要动手打压房价。啊，那完了，我老公前天把所有积蓄都拿出来抢了三套房子，这钱本来就没够，他把他老爸棺材本都借来了。哎，你说的真的假的？那你完了，下半年房价肯定一泻千里。这样吧，赶紧和你老公离婚啊，嫁给我得了。到时候啊，只能陪你老公一块儿套路。去死吧你！跳楼也比嫁你强。哎，你自己不是买了五套吗？还是现在就跳楼吧。知道什么呀？就瞎吵吵吵。我哥哥在美国，前两天发了个 email 给我，说那边情况和咱中国差不多，到处都是炒房子的，房价涨得还比咱们厉害。据说911之后，美国经济大幅度衰退，就是靠房地产给撑起来的。嗯，人家老美都不怕，咱怕什么呀？还劝我多买两套呢。上不是登了吗？你们这的歌手汪琪涉嫌杀人，已经被我们逮捕。
报纸上登的明明是歌舞团演员汪琦，哪是我们这儿的歌手啊？别和我打马虎眼，人家是有正当职业的，当然写的是单位名称。不过我可知道他在你们这做兼职当歌手。兼职当歌手呢是没错，不过呀，你们应该到市歌舞团去了解去，他也只是晚上在我们这儿唱几首歌而已。再说了，我又不是他保姆，他干什么去？哎，小月，我们下午到歌舞团去过了，他们刚开完会，宣布了开除汪琦的决定。据说你弟当时拍桌子和他们团长吵起来了，还准备辞职呢。行了，别瞎传了。我说你脑子是不是有问题啊？开除他和你有什么关系啊？用得着你去得罪领导吗？他们也实在欺人太甚了，哪有这么势利的，案子还没查清楚就要开除汪琦。那关你什么事儿呢？用得着你去和领导吵呀？你现在还要辞职，我看你不用辞职了，你们领导就会把你给开了。开除就开除，这样的破单位我不在也罢，要不是汪琦在，我早就不想干了。行，你能耐，我们局里的人现在都知道了，你问那个汪琦和领导吵架还要辞职，你让我这脸往哪儿搁呀？你爱往哪儿搁就往哪儿搁，这反正跟你也没什么关系。行了姐，不跟你多说了，拜拜。什么事儿发这么大火？哎，你别走啊，我还有事儿要问你呢。
又是翁汪琪的事儿吧？我告诉你，如果你动作够快的话，你还能再见他一面。下班了，再见。嗯，小月，该下班了吧？嗯，差不多了。哎，孙队，你今天怎么那么早呀？今天难得没什么事儿，早点回家。哎，打什么呢？不许看，这是私人信件。私人信件？上班时间你打私人信件？孙领导，谁没有私人权利啊？呵呵，私人权利，私人权利用不着跟做贼似的啊。小陈，你好，我是韩旭啊。那份起诉书写好了吗？好，我马上进去看看，改好了呢，给你发过去。好，再见。我呢有点事情要忙，明天有个案子就要开庭了，我得连夜准备准备。你们姐妹两个就好好聊聊吧。哦，那好吧，你可别累坏了啊。哎，明天晚上我想请你和小月吃饭，咱们庆祝庆祝吧。好，我没问题。哎，赵小月的电话你打过了吗？还没呢，你定下来了我再给她打。好。老大，幸亏你帮我把两个漏洞指出来，不然今天丑就出大了。也不会啊，你调查得很扎实，基础也不错。当然了，没那两个漏洞呢会更好。不好意思，以后还是要你多多指教，有时候你一句话就够我琢磨半天了。行啊，溜须拍马的水平见长啊。走。韩律师，听说你接了汪琦的案子。不用听说，我是接了。那么您觉得这次案子会不会像之前面梁的案子一样，前后会出现一些戏剧性的转机呢？汪琦的案子呢，我现在正在了解情况，
现在谈转机有点早了。那韩律师，我想问一下，这件案子的背后是不是涉及到性贿赂的问题？您作为著名律师，对这样的社会现象您做什么样的评论？作为律师，我们更加关注的是如何在法律范围内维护当事人的合法权益，